这样子叫一片，好不好？3片啊，3片可以啊。好。哦。哎，我只要叶子。叶子下雨。等一下，所以怎么样？用这个，不要整个倒下去啊，这样。有受伤的同学来拿那个手套。它塞在里面，不要拿出来。先把叶子给它搓出汁液来，搓。跟那个酒搓出汁液来。用一下。哎，这个叶子会越来越软。煮好之前啊，就去买了2根葱来。老师给我2个就好了。要塞全部塞进去哦。3姐妹就我。对，好，你代表。这个时候我们就把食物放进去啊。对啊，这个炉子有深度的话就很方便啊，一个盆板一个。当然会烫啊！哇！偷看。哇！还是白的，还是细皮的那种。哦，这个有味道。感觉很哇，都被烧点了。我们已经有颜色了。哇，果然要换位置。哇塞！哇，还没，一直想要吃。哦，就是他们把那个火用不在。可以了，三峰大队。对，然后剩自己的肉里啊。为什么不能用那个？没看风摇的人不能吃鸡哦，没有看风摇的人不可以吃鸡哦，可怜的摇，因为要是风摇才会熟哦。这是光摇，黄风摇。好，你看一天老师怎么风摇，快！好，板子。是哦，老师那个烟囱也要封。对了。所以还是听得见哪个火还是喷出了。哎，这火还喷出来了。疯了！风摇仪式。第二锅。哇！板堆的。木板堆，什么叫木板堆？那个一天然后被烧过那一种。被烧掉了吧？这个可能要借用那个了，借用烤。我们感谢上天给我们的一个保守啊，还有赐我们那么丰足的食物，我们感谢上帝啊，还有这几天大家都非常的认真学习，我们也感谢你们的一个学习的精神。好，开动。会烫，先拿一块。坐着。哇，刘威佐。